这篇文章要来解释台湾人最常讲的不好意思的含义与由来，以及不好意思与对不起的差异，并试图解释其使用差异。首先，我想先分析对不起的文法意义与用法。华语表现语法中，有一文法是母语者常常用，但很少去思考其结构的语法，那就是表达结果状态的结果补语。所谓补语，简单说就是补充说明的意思。比如吃只是单纯的一个动作，但吃下去、吃完了等，借由后面的补语的添加，我们可以让动作的意思更明确，表达更多的含义。华语补语语法中有一组成对且表达可能性的，称为能力补语，即一、动词加不加动作动词或状态动词或助动词，如吃不起，表示没能力负担吃某东西。二、动词加的加动作动词或状态动词或助动词，如吃得起，表示有能力负担吃某东西。你发现了吗？对不起也是这样一组成对的表现，对不起的另一半是对得起。对不起跟对得起，那么我们就可以来好好说明对不起的含义到底是什么，以及我们应该在什么状况说对不起。从语法定式可以知道，对得起表达的是我说话者的行为能够适当程度的回应对方对我做出的贡献，如言行举止付出，而对不起的意思就是我说话者的行为没有办法回应对方对我做出的贡献，如言行举止付出。所以，如果你只是单方面的造成对方的麻烦，而不是因为对方对你做了什么，而你没有办法适当的回应，那我们不应该说对不起，而是台湾人常用的不好意思。至于不好意思，似乎也是台湾人很常使用的一个词，我都跟日本学生说，这句话的意思跟日语的すみません几乎一样，至于英语，可能是介于 excuse me 跟 sorry 这两种表现。但不论哪一个，应该都不是道歉的意思，比较像是自己的行为造成对方的麻烦，所以感到过意不去的意思。我们也可以把不好意思的否定词不分开，好意思的意思也就是接受的心安理得，不觉得造成对方困扰。我觉得近年来台湾华语里面不好意思使用的频率越来越高，有时候已经变成某种对不起的同义词，突然被人说对不起的时候，反而都会有点怕怕的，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但对学习者而言，我觉得多说不好意思会远比多说对不起来的适合一点，不然还蛮容易吓到别人，觉得你干嘛跟我对不起？你做了什么吗？